龟驮在乌龟的背上，所以他们会用乌龟来做那个乐器，这样子，哎。然后他很聪明的一点是，因为巴厘岛音乐就是很热闹，很热闹的话，平常我们拔不是这样吗？对不对？你这样打不够热闹，你要很多人打，所以他很聪明，他就用叠在一起，对不对？我打一下，全部都在响，所以我只要一个人打，就7个螺片，打片在响，这样。那它其实这个，它的节奏是很难的，它通常是会跟鼓的节奏。不过因为初学，我就只有让你们这样打。他其实是看那个音乐怎么样，鼓点怎么样，所以他清楚之后，他就会自己去打，这样。所以没有的话就只是这样。所以你随便打一下，有时候或者这种，它就会有这种声音，这样很热闹。这个，好。